怎么了？就是我唱上一句，你接下一句。行。祝你这辈子有。但是就是以后我妈管的，但是你这样。我好久没有喝过这样。这不是直播，这是电台。看看，你是化妆真的是因为我买那个洗衣液，刚刚点到说外卖洗衣液，一次能洗多少？一次还能洗挺多的。是。打个折。大哥。啊，大哥了，是有点可惜。我喜欢托尔。谢谢 BB123送的这个私人飞机。不好意思，大哥。